上任没多久就降税，哦，财政部降税，清酒降税20%，让你的营收少了31亿。第二个，跟财政部没关系，赖清德现在副，他本来你们台酒有替日本委托加工台酒代工烟厂啊，结果他盖了在台南盖一个日本捷泰烟厂，这个董事长你要注意啊，你们的短收60亿。质询一开始，赖世葆痛批错误的政策比贪污还可怕。赖世葆指出，公营事业高层人事政治任命大有问题。台酒董事长丁彦哲原本是云林县副县长，管民政管政治，对烟酒根本不熟。2019年3月来台酒当董事长后，当年台酒总营收只有618亿元，比2018年减少96亿元，根本是外行领导内行。苏部长，这个一个一个都是错误的政策，事业高层人士政治任命，外行领导内行啊。官贸董事长许建龙刚下台，任内争议不断。苏部长，我就问苏部长，你这些你管的人事，台酒董事长、官贸董事长，你到底有没有决定权呢？我想这个部分，我们都是我跟院长共同讨论啊。不是院长跟你共同讨论啊，你听院长的。最后的核定权当然是在我们要尊重院的核定了哈。赖世葆更是当面揭穿，称苏建荣不敢讲，他要替苏建荣讲话出口气。谢谢你来主导，结果变成苏贞昌主导，就派系主导，大家都了解，完全是仇庸嘛，政治任命嘛，外行管理内行嘛，就是安尼两两。苏部长，这个我不是骂你，我是骂苏贞昌，嘿，我隔空骂他，就是告诉你，真的有时候不适合的人选，你应该学蔡英文，听蔡英文的话。他不听了，苏贞昌不听你的话，把他拍桌子了。